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达尔。艾尔登法环黄金树幽影的 DLC 终于开放啦！今天这部影片给想要快速体验到 DLC 新武器、新装备或者新战徽的玩家，一些在刚进到 DLC 之后，我们能够马上快速获得的8款全新武器以及其他装备、护符、战徽的获取位置。首先来讲2套获取会比较有挑战性，分别需要击倒比较强力的敌人之后才可以获取的装备。第一套是这个野兽爪，装备之后能够释放野兽爪击，本身的攻击还带有出血的效果。装备获取的位置，只要从我们进到 DLC 的第一个传送点梦地平原一路往东走，到东侧那边的一个树林，在树林里面击倒一个叫做罗格的敌人，就可以拿到这件装备了。它具体会出现的位置大概在地图的这个地方。这个罗格它会光着上半身，长得有一点点像金刚狼。也需要特别注意，它并不是一个好对付的敌人，本身的攻击力还蛮高的，而且还带有出血的效果，可能一旦攻击就可以把我们给直接秒杀掉。当然，如果还没有把握可以击倒罗格的玩家，也可以先不考虑去拿这个装备。在下一套通过挑战敌人可以获得的是孤牢的套装，包括一整套的头盔、护甲、护手、鞋子，还有武器。装上之后可以提升我们一些防御力，帮助我们抵御这个 DLC 的敌人。获取方式，首先我们来到梦地平原东北侧的这个火焰废墟的传送点，从火焰废墟的传送点一路往西走，西边可以看到一个西方无名灵庙，灵庙进去就是一场 BOSS 的挑战。击到庙里面的孤牢骑士之后，就可以获得它的一整套套装啦。当然难度肯定不容易，因为这个 BOSS 打你一下，可能就会打掉你半血以上。不过开局除了这2套装备需要通过挑战敌人之后才可以获得以外，其他装备大部分都是直接走过去就可以捡到了。所以假如说认为自己目前的能力还不足够去挑战这些 BOSS 的话，也可以优先去捡其他的装备。好，我们一样再次传送回火吻废墟的这个传送点，我们从火吻废墟一路往东北方向跑，在我地图画面上的这个位置可以看到一个发光的白点，这边我们直接过来就可以捡到一把武器反手剑。这把武器同样带有出血的效果，挥砍方式也特别帅，战技技能还可以绕到敌人身后进行攻击，特别容易打出处决的效果。接着我们从刚刚在的火吻废墟往西北方向走，这边可以解锁第3个传送点三岔口的十字记号。我们下一件要捡的装备在三岔口十字记号西北方向的这个湖里面。好，我们沿路走到湖的位置，就只有一条路，应该不太会迷路。来到湖边之后，会看到这边沉睡着一条龙，你如果走到它附近，会把它惊醒。在龙的附近会看到一个尸体，尸体上面会放着一把大刀。那我们的目的就只是捡这把武器。这个龙强度还有点高，假如说真的认为自己有能力的话，再去挑战这个龙吧。击倒这个龙可以获得古龙岩锻造石，那这边捡到的大刀就是 DLC 的全新武器，也比较容易打断敌人的攻击，或者把敌人给打出硬直。再来下一把武器，我们从第3个传送点三岔口往东北方向的城的前方前进。在这边我们会需要穿过一座桥，在桥的对面我们会看到很多扎营点，其中靠东侧这边的是调香师的一个扎营点。在调香师扎营点这边有一个宝箱，宝箱里面可以捡到火花调香瓶，具体位置大概在地图的这个地方。捡完调香瓶之后，不要忘记去西北方向一点点解锁我们的传送点。那捡到的调香瓶同样也是 DLC 新推出的武器，使用的时候能够对着前方撒出一些火花，算是特效比较酷炫的新武器种类。在下一把武器，我们从城的前方往前走一点点，简而言之就是入城啊。在城门口穿过这个巨人守卫的地方，我们往西侧走，西侧会有一个楼梯可以往上爬，爬上楼梯之后，我们绕着我们爬上来的地方走，在这个应该是城堡一样的地方，会有一个楼梯可以往上走。爬上这个楼梯的后面会有一个梯子可以往上爬，来到梯子上面就可以捡到我们的下一把武器侍女剑啦。具体位置大概在地图的这个地方。那侍女剑它是一把轻大剑，拥有比较快的攻击速度，战技也是一个突刺的效果，我自己是还蛮喜欢这把剑的手感的。接着下一把武器，我们同样从城的前方出发，这次是往东南方向走。我们绕过这些营地帐篷，中间还会遇到一些在互相打架的敌人跟士兵，最后会来到一个叫做熔岩管锻造遗迹的传送点。我们可以进到这个洞窟解锁这个传送点，然后继续往这个遗迹深处探索。
那这个遗迹基本上是主要只有一条路一直往下，沿路会看到非常多个可以往下爬的楼梯，还会看到背后有水晶的敌人跟一些熔岩怪。在最深处的一颗尸体上面，我们可以捡到一把流纹短剑。那这把武器就是小李飞刀，装上它之后，我们就有无限可以丢出去的短剑。好，捡完武器，接着我们来捡护符。这次我们同样从三叉口的十字记号的这个传送点，我们往西方探索。我们出来就会先走过一个类似拱门一样的地方，接着在前面会看到一个石梯。看到石梯之后，我们不要穿过它，停下，然后往后或者说往南走。楼梯的后方会有一条沿着岩壁的狭窄小路，顺着这条岩壁的路一路往下走，应该会在前面解锁一个传送点。崖上道路的终点具体位置在地图的这个地方。基本上我们就是走了一个 U 型回转，从这个传送点我们再继续往南方走，我们会先穿过一个叫做眺望镇的地方，之后最南方会有一个小岔路，这边我们可以走靠西侧，就是靠崖边的一个小路。穿过这条小路之后，我们会来到一个叫做恩惠教堂的地方，具体位置大概在地图的这个地方。那简单画一下行进路线，大概是长这个样子。我们在教堂这边可以捡到一个恩惠蓝入敌护符，效果是我们装备之后可以持续缓慢的回蓝。在我们捡到护符的地方，对面出去还有一套装备跟武器可以捡。在对面的这个悬崖上挂着一个尸体，可以捡到誓约骑士的套装跟帕塔剑。虽然装备效果不如我们前面拿到的孤傲的套装，不过它比较轻嘛，大家可以自己斟酌着装备。好，最后我们再一次回到三叉口十字记号的这个传送点，这次我们来捡战徽。这次从传送点出来之后，不要穿过我们刚刚有穿过的那个拱门，沿着西北方向的一个崖边走，走到底应该会看到一个类似萤火一样的地方，旁边有很多墓碑，具体在这个位置。在这边我们可以捡到一个战徽，勇猛狮子斩，这个是狮子斩的强化版本，使用上看起来释放的速度比狮子斩更快，而且伤害好像多了一段。不过具体如何，大家可以拿到之后再自己进去测试。那这部影片我们拿到了帕塔剑、流纹短剑、侍女剑、调香瓶、大刀、孤傲大剑、反手剑跟野兽爪，总共8款武器。装备部分我们主要拿到的是孤傲套装跟誓约骑士套装，护符则拿到了一个能够回蓝的恩惠入敌护符，最后还有一个强化狮子斩的战徽。那一些武器装备如果有想使用的话，可以回到原地图的大四符去找铁匠修骨进行强化。影片有帮助的话，千万不要忘记点赞订阅，后续也会再产出更多法环的相关攻略内容。我是大海尔，我们下部影片见，大家拜拜。